比赛。今天高一一班和二班有一场篮球比赛，两个班的同学都到篮球场了。一班五名男同学，个个都1米8以上。二班五名男同学，有的高，有的矮，看上去二班的篮球实力不如一班。没想到个子不高的二班男生以56比47赢得了比赛。看来篮球实力和身高没多大关系啊。该你了，比赛。今天高一一班和二班有一场篮球比赛。两个班的同学都到篮球场了。一班五名男同学，个个都1米8以上。二班五名男同学，有的高，有的矮。看上去二班的篮球实力不如一班。没想到个子不高的二班男生以56比47赢得了比赛。看来篮球实力和身高没多大关系啊。比赛。今天高一一班和二班有一场篮球比赛。两个班的同学都到篮球场了。一班五名男同学，个个都1米8以上。二班五名男同学，有的高，有的矮。看上去二班的篮球实力不如一班。没想到个子不高的二班男生以56比47赢得了比赛。看来篮球实力和身高没多大关系啊。这是一场什么比赛？谁和谁比赛？最终比分是多少？为什么篮球运动员个子都很高？留言告诉我哦。比赛。今天高一一班和二班有一场篮球比赛，两个班的同学都到篮球场了。一班五名男同学，
个个都1米8以上。二班5名男同学，有的高，有的矮，看上去二班的篮球实力不如一班。没想到个子不高的二班男生以56-47赢得了比赛。看来篮球实力和身高没多大关系啊。该你了，比赛。今天高一一班和二班有一场篮球比赛。两个班的同学都到篮球场了。一班5名男同学，个个都1米8以上。二班5名男同学，有的高，有的矮。看上去二班的篮球实力不如一班。没想到个子不高的二班男生以56-47赢得了比赛。看来篮球实力和身高没多大关系啊。比赛，今天高一一班和二班有一场篮球比赛。两个班的同学都到篮球场了。一班5名男同学，个个都1米8以上。二班5名男同学，有的高，有的矮。看上去二班的篮球实力不如一班。没想到个子不高的二班男生以56-47赢得了比赛。看来篮球实力和身高没多大关系啊。比赛，今天高一一班和二班有一场篮球比赛。两个班的同学都到篮球场了。一班5名男同学，个个都1米8以上。二班5名男同学，有的高，有的矮。看上去二班的篮球实力不如一班。
没想到个子不高的二班男生以56-47赢得了比赛。看来篮球实力和身高没多大关系啊。该你了。